大家好，小李，今天呢来和大家聊聊空调的除湿和制冷有什么区别。关于这一点呢，很多朋友呢并不是很清楚，有不少朋友呢都认为，在这个夏天外面天气比较炎热的时候，当我们室内开启除湿模式的时候，同样也能够达到制冷的效果，并且呢还能够节省更多的电费。那么关于这些问题呢，今天呢就详细的来和大家聊聊。首先呢，第一点，关于这个空调的除湿模式，那么空调的除湿模式呢，它主要是以这个降低室内的这个湿度，也就是为了让更多的这个水蒸气和水分子把它传递到室外去。那么想要把这个水蒸气、水分子传递到室外去呢，那么使用的办法呢，就只能是利用这个制冷剂，利用这个蒸发器，它温度比较低，让更多室内的空气接触到这个温度比较低的这个蒸发器的时候，那么从而呢，让这些水分子、水蒸气呢，让它快速的凝结成水滴，然后呢，通过这个排水管排到这个室外去。那么想要让更多的水蒸气和水分子接触到这个蒸发器呢，那么只能以这种低功率的这种风扇的转速，也是为了延长这个空气和这个蒸发器接触的时长，从而让更多的这种水分子、水蒸气凝结成水滴，快速的排到室外去。所以说呢，通常情况下，这个除湿模式呢，在出厂设定的时候，它都会以一个低功率慢转速的情况，然后来进行一个制冷，从而呢让这个室内的湿度急剧下降。但是呢，同样也是伴随着有这种制冷、有这种冷气的传出。那么第二种呢，就是这个制冷模式。那么制冷模式呢，它主要是以制冷为目的，那么它没有更多的顾及到我们室内水蒸气、水分子的这个体量。虽然说也会有这种水滴凝结以后排到这个室外去，但是呢，它通常情况下，在我们一开启的时候，它都是一个高频度、高频率的大风量的这么一个循环。所以说呢，让更多的室内的这种水蒸气，然后水分子进入到这个机体以后呢，它还会被快速的吹出。那么也就是在这种情况下，它主要是以降低温度为目的，那么这个湿度呢，它是降低的比较缓慢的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呢就是这两种模式下最大的不同。那么很多朋友呢认为这个除湿模式下比较省电呢，可能会感觉到它出风比较柔和又比较缓，那么认为呢就是这个空调呢它更多的节省到了这个电量。其实呢并不是，它们的共同点呢都是利用这个冷媒搬运热量的这么一个工作原理。也就是说，当室外压缩机内部的这个冷媒呢经过这个毛细管，那么到达蒸发器气化以后呢，从而达到这个吸收室内热量的这么一个目的。那么在这个水蒸气和水分子同样遇冷的情况下，那么都会有这个水滴出现凝结的这种情况。那么简单讲呢，也就是在这个制冷模式下，它的温度降得快，湿度降得慢。那么在这个除湿模式下，它的湿度降得快，它的温度降得慢。虽然说它们的运行原理是一样的，但是在这个出厂模式上，在这个运行模式上，它们是有所差异的。那么它们到底能不能混用呢？因为不同的机型呢，它的出厂参数呢也是不相同的。因为在不少的这个空调，它的除湿模式下，默认的这个制冷的这个温度呢，通常都是在22度的情况下。那么在这个夏天天气比较炎热的情况下，我们室内所需要的这个温度呢，通常都是在26度。也就是说，它会以一个极低的这么一个温度在不断的循环这个空气。那么这种情况下呢，就会导致我们室内的这个压缩机呢在不停的高功率的运转。虽然说我们室内机它的风扇运行速度比较慢，但是我们的室外机一直都是在这个高频度、高强度的工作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除湿模式过多的开启，或者说是我们在需要制冷模式而去打开除湿模式的情况下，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，这个空调的使用寿命呢，它也会大打折扣。毕竟呢，在这个除湿模式下呢，大部分的机型呢，它都是不可以调节温度和调节这个风速的。所以说呢，当大家感觉到自己家里面这个湿气比较大，或者说是梅雨天的时候，那么大家呢可以就是说少频繁的，也就是说少次的开启这个除湿模式，来把室内的这个湿度呢给它降低。但是如果要是只是我们需要这个温度比较低的情况下，那么还是建议大家呢把这个空调呢开启到制冷模式，哪怕是把这个室内机它的风量给它调小，这样呢既能达到这个制冷的目的，还能达到我们室内的这个湿度下降的这种目的。并且呢，大家在这个夏天使用空调的时候，我们室内白天的时候
它适宜的温度，对我们身体比较合适的温度呢，就是一个26度。那么在晚上休息的时候，空调适宜我们的温度呢，就是28度。如果要是室内和室外温差过大的情况下，这个空调呢，不但会这个高频度、高强度的去工作呢，从而导致它寿命的减少，还会导致我们家里面用电量的猛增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儿了，希望我的视频呢能对大家帮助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